好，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我女儿咳嗽，老师。啊，这个时候我看到有个人像是在学游泳似的啊，一会儿被水游泳，有点像游泳啊，我看到的画面像游泳似的啊，一会儿水啊就泼到脸上，有时候就是水位高点，有时候水位低点，也就是说相当于被呛着水了啊，有点要讲被呛着水的那种。但不是淹在水里，就是说头在上面，时不时的被呛着水，想把是被呛着水，也不是说闷在水里，就是在水面和水上之间那个地方稍微比水面高一点，好像是大雕像被拉上来。刚才这个试这个下的是正好试到了，相当于刚拉出水面的感觉，是那种咳嗽是少量的呛着水的感觉，不是绝对呛着的那种啊，被呛着水了啊，然后你说那要拉再高一点，拉再高一点。老师刚刚信号不好，您再说一遍。是那个像一个在游泳啊，一个人在游泳似的啊，在水面上一点点，就在水面上一点点，就是在那个上面水的上下在活动，主要是在水面上就呛着的那种感觉，有点像是被水呛着的感觉啊。他们在试呢，大家像刚拉出水面的，相当于啊，刚才拉出水面的时候，在水上，有时候不小心又水下一点点，主要在水面上，当水会活动的时候，会呛过来，啊，是这个啊，就像那个在水面上一点点，超过水面一点点的时候，但这个时候像游泳是有时候水会有呛着人似的感觉啊。是超过一点点。那这个讲的是什么呢？是那个大雕像刚被水拉上水面一点点啊，拉上水面一点点，相当于才浮出水面，像鼻子才浮出水面似的感觉。哦，这么说来，大雕像他们现在试到刚发出水面。这么说来，他们把大雕像高试到了刚拉出水面。但是能不能看得见是另外一码事了啊。因为能不能看得见是另外一码事。因为这是外星人拉到那个角度，但地球能不能看得见呢？就是地球人试了他自己的眼睛了啊，反正他们在试啊，他们还在试。啊，好的好的。想的是了啊，好，啊，好的，谢谢老师。这个是有点是呛水的感觉啊，不像人家淹到下面呛得很厉害的那种，但是呛水的那个打喷嚏啊、咳嗽啊，有点是水呛着的感觉啊，好，啊好，好，那个啊。